我带着手底下几十号建筑工人，把街角的破旧大排档围成了一座装潢气派的2层饭店。可饭店老板老钱转头就嫌弃我们身上的汗酸味，嫌我们鞋上的黄泥弄脏了他的高档地砖。他不仅把10来块钱的快餐涨价到50，还按人头额外收取10块的空调费，把2楼新装修的豪华包厢留给旁边新商业中心来视察的高管。我找他理论，他却满脸鄙夷地扣下了几万块钱押金，还大言不惭地说：“同样是吃饭，人家城里的大高管吃完连桌布都不脏。”你们这群泥腿子，吃个饭地上全是烂泥巴，保洁费我都赚不回来。你们的穷酸生意，我不伺候了。哎，瞎了眼呐！都给我站住！没闻见你们自己身上那股子馊味儿吗？看看你们脚上那2斤大黄泥，往哪儿踩呢？把我这刚拖的地砖都弄脏了。你什么意思？先别着急，我问问是什么情况。小丽，你拦着门干什么？到饭点了。兄弟们干了一天重体力活，赶紧让开，让大家进去打饭。今天可进不去了，老板吩咐了，衣冠不整的不让进。以前那种15块钱随便添饭的民工盒饭取消了，现在店里统一供应商务精装套餐，50块钱一份。50？几片白菜粉条换个新盘子装，抢钱都没你们这么快。就50一份，吃得起就掏钱，吃不起趁早滚蛋。钱大富呢？让他出来跟我说话。喊什么喊？大热天的吵吵嚷嚷像什么话？林哥，小丽刚才说的还不够清楚吗？老钱，3年前你老婆生病，店里连买米的钱都欠着，是我把工地几十号人的伙食全包给你，救了你的急。现在你店面翻新了，转头就把饭菜涨到50，你这叫办事吗？林哥，在商言商，我这店刚砸了100、10万装修，以后要走高端路线。现在物价飞涨，人工也贵，50块钱绝对是良心价了。你们要是觉得贵，前面2公里外有个刚搭起来的露天大棚夜市，你们这群人可以去那儿凑合凑合。附近荒郊野岭的，除了这家饭店，真要走2公里去大棚，兄弟们估计半路上就得饿虚脱。行，今天先解决肚子问题，50就50，把门打开，让兄弟们先进去吹着空调吃口热乎的。慢着，规矩还没讲完呢。老钱饭钱都按你说的给了，你又干什么？林哥，别急呀，50块只是饭钱，但你们想进大厅吹着中央空调坐着吃，每个人进门前必须再交10块钱的空调费，吃50的饭还要额外加10块钱冷气费。老子去城里的星级酒店也没听过这种规矩。老钱，大家都是3年打交道的老熟人，你到底在玩什么花样？这50块钱的饭菜还有10块的空调费，是给所有客人定的规矩，还是专门针对我们兄弟？扯淡！什么所有客人？这规矩防的就是你们这群泥腿子。你看看你们这群人，满身的水泥味、汗臭味，你们往这儿一坐，我这大厅里的空气全被污染了。收你们10块钱，我都嫌亏。不仅如此，睁开你们的眼看看，明天商业中心的高管和市里的大投资商就要来我这儿实地考察，办商务晚宴。我这店以后是接待上流社会的啊，到时候人家大老板过来，万一闻到你们留下的这股酸臭味，惊了我的贵客，坏了我的大生意，你们赔得起吗？高管，投资司。昨天晚上老婆还在家里跟我抱怨，这附近餐饮配套实在太差。商场的内部开业晚宴，只能临时高价从市中心调配5星级酒店的团队过来做冷餐会。哪里来的什么高管会跑来这种刚脱掉苍蝇馆子外衣的地方视察？你他妈的卸磨杀驴！老子今天卸磨这个破店！大雄，退回去，别惹事儿。林哥，这畜生欺人太甚！为了这么个烂人进去蹲几天，家里老婆孩子谁养？老人的医药费谁出？都不许惹事儿！老钱，打开天窗说亮话。既然你觉得我们脏，那这饭我们不吃了。月初，我刚往店里的饭卡预存了5万块钱伙食费，你现在把钱退给我，我们立刻走人。哈哈哈哈哈！想走可以，退钱没门儿。我们今天连你的大门都没进，少废话，
店里的规矩写得清清楚楚，预付费卡提前退款，一律视为违约。那5万块钱就是违约金，1分都退不了。看看你们这群人，在门口堵了半天，把我新铺的迎宾台阶都踩脏了。我没找你们额外要场地清洁费，已经是我心善菩萨心肠了，你还敢找我要退款？这已经不是过河拆桥了，这是要把我们连皮带骨生吞活剥。钱大富，这5万块钱我留着给你买棺材。从今天起，我这几10多号兄弟，就算饿死在工棚里，也绝不再踏进你富贵饭店半步。回工地，今晚哥掏腰包给大家买泡面加烧鸡，明天我给大家找个能大口吃肉的新食堂。欲使其灭亡，必先使其疯狂。钱大富，咱们走着瞧。天都黑了，终于吃上东西了。几百号兄弟散坐在堆放钢筋的空地上，就着矿泉水，大口吞咽着泡面和临时买来的火腿肠。干了一天重体力活，这点东西根本顶不了饿，但不吃，明天连挥铁锹的力气都没有。大熊3两口把1桶泡面连汤带水灌进肚子里，抹了一把嘴上的红油，凑到我跟前叹了口气：“林哥，兄弟们这体格，天天啃方便面可扛不住啊！这附近连个像样的快餐店都没有。明天咱们去哪儿吃？”我把手里的空面桶扔进垃圾袋，站起身，拍了拍裤腿上的灰，指着工棚生活区尽头的那几间空置的活动板房：“去哪儿吃？大熊，咱们是干什么的？咱们是盖大楼的，这几百米的高楼大厦咱们都能平地起。难道还愁弄不出个吃饭的地方？”大熊愣了一下，顺着我手指的方向看过去，眼睛猛地一亮：“林哥，你的意思是咱们自己搭个食堂？”“对，那边有3间原本预留给材料科的彩钢板房，现在一直空着。你今晚辛苦一下，带几个干活麻利的兄弟把里面的杂物清空，水电马上接通。明天一早你去二手厨具市场，拉几台大冰柜、猛火灶和排风扇回来，桌椅板凳随便焊几张铁架子凑合。我明天一早去劳务市场，高薪雇2个炒大锅菜的师傅。从明天起，肉管够，饭管饱，咱们自己开火，再也不去看那些势利眼的脸色。”“好嘞，这事交给我，保准明天中午让兄弟们吃上红烧肉。”大熊一听有肉吃，顿时来了精神，一扫之前的阴霾，风风火火的招呼人干活去了，把工地上的事情安排妥当。我开着车回了家。推开家门，屋里亮着温馨的暖光。我老婆穿着一身真丝家居服，正靠在客厅的布艺沙发上翻看着平板电脑，旁边还放着一杯红酒。身为汇锦集团的执行总裁，他平时在公司雷厉风行，但在家里却总是这副慵懒随性的样子。我脱下沾着些许水泥灰的外套，去洗手间草草洗了把脸，带着一身疲惫坐到他旁边，重重地叹了口气。老婆放下平板，转过头看着我，眼神里透着几分讶异：“怎么了这是？谁这么大本事，敢给我们林大祖包气手？”“别提了，今天差点被个翻脸不认人的白眼狼给恶心死。”我端起水杯猛灌了一口，把钱大富怎么坐地起价，怎么强收空调费，最后怎么厚颜无耻的扣下5万块钱余额的事儿，原本本跟他倒了一遍苦水。现在的人怎么都这样啊？我都快被他们搞疯了。你这几天都在工地上盯进度，没怎么上网吧？你自己看看老钱嘴里那些所谓的高管和投资两，到底是个什么牛鬼蛇神？家人们，今天飞哥带你们来到了网友票选的本市最极品苍蝇馆子富贵饭店。听说这地方的后厨连老鼠进去了都得打滑，炒菜的油比墨汁还黑。今天咱们兄弟几个就带大家挑战，在这家传说级的喷射战士饭店里吃顿原生态大餐。感谢榜一大哥刷的火箭，今天咱们租了3辆跑车来撑场面。今晚必须包下他们最贵的包厢，看看到底有多拉胯。兄弟们，把保护打在公屏上。这就是老钱拼死拼活要舔的贵客。现在的网络风向真是奇怪，专门流行这种猎奇探店，越脏越差，口碑越烂的饭馆。这帮人越爱去拍视频博眼球。老钱那家店因为以前太破，在网红圈里有点名气。这帮人为了搞噱头，专门租了几辆豪车去装大老板。老钱那个势利眼估计是没见过什么世面，看到豪车就走不动道了，还真以为自己搭上了大资本，把这群要来曝光他黑历史的瘟神
当成活菩萨供着呢。我回想起钱大富今天那副趾高气扬、嫌弃我们弄脏地砖的嘴脸，再看看视频里他那副被网红耍得团团转而不自知的蠢样，一股难以言喻的荒谬感直冲脑门。为了巴结一群拍土味视频的流量猎狗，把真正养活了他3年的衣食父母扫地出门，这钱大富简直是把路走绝了。那5万块钱不能白白让他吞了，要不我明天让法务部的人去发个律师函，或者直接跟工商局打个招呼，查查他乱收费的问题。不，现在查他顶多就是罚点款，责令整改，太便宜他了。既然他这么想做高端生意，这么渴望出名，那咱们就顺水推舟，送他上青天。我拿出手机，直接拨通了工地技术员小飞的电话。小飞是个刚毕业没2年的大学生，平时除了在工地上拿仪器测绘，业余时间全泡在各种短视频平台上，对网络上那些流量玩法门清，是个十足的网虫。林哥，大晚上的有什么指示？小飞，我给你转10万块钱经费，你不是认识几个做本地生活 MCN 机构的运营吗？拿这笔钱去给富贵饭店买定向投流。林哥给他买定向投流干啥呀？这帮探店网红不是喜欢标榜自己敢吃吗？你把这10万块钱全砸进同城技术推里，打上标签本市最野苍蝇馆子富贵饭店特色局，挑战重口味天花板。我操，林哥你这是要借刀杀人，直接把他架在火上烤啊！现在好多人就喜欢这种极端的反差和猎奇，只要初始数据一推，那些想红想疯了的小主播就像闻着血腥味的鲨鱼，不用咱们花钱，他们自己就会租着跑车过去蹭热度。我把他当亲弟弟一样对待，他居然在背后捅我一刀，那姓钱的还大言不惭，说你们商业中心的高管和投资商明天要去他那刚升级的饭店里办考察晚宴。他嫌弃我们建筑工人脏，怕我们熏跑了他的贵客。哼，你们集团的接待标准什么时候降得这么鸡婆？你笑什么啊？我被个无赖恶心了一通，很好笑吗？不是老林，你误会了。吃了绝对难忘，赶紧的，兄弟们，现在就去！今晚必须拿下富贵饭店的豪华包厢，带大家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重口味。富贵饭店挑战局开启，能坚持吃完1碗米饭的都是真勇士。我先搬个小板凳坐等各位的现场反馈。看着手机里越炒越热、已经隐隐失控的话题，我把手机扔在茶几上，冷冷的笑了。欲使其灭亡，必先使其疯狂。钱大富，这10万块钱的开门红，希望你能接得住。第2天中午，工地的临时大食堂正式开火了。大雄办事确实麻利，3间彩钢板房被打通，里面摆满了锃亮的不锈钢长桌，几台大功率排风扇呼呼的吹着，2大盆热气腾腾的红烧肉、炖土豆和1大盆西红柿炒鸡蛋端了上来，肉香四溢，直往人鼻子里钻。兄弟们拿着比脸还大的铁饭盒排着队打饭，每个人碗里都堆得像小山一样，个个吃得满嘴流油，喜笑颜开。林哥，还是咱们自己搞食堂舒坦，这肉多实在。比在老钱那儿吃水煮白菜强了100倍。我端着饭盒笑了笑，正准备说话，技术员小飞连饭都顾不上打，抱着个平板电脑，一阵风似的冲进了食堂。林哥，你快看，开始了，那帮人去富贵饭店了。林哥，你看这个！小飞激动得满脸通红，把平板直接怼到我面前。我放下筷子，擦了擦手。大雄和几个吃完饭的兄弟也好奇地围了过来。平板屏幕上开着好几个直播间，全都是同城热搜榜首的画面。只见富贵饭店门口马达轰鸣声震天响，3、4辆颜色扎眼、贴着夸张车衣的敞篷跑车排成一列，嚣张地停在了饭店门口的大理石台阶下。车门推开，昨天视频里那个染着黄毛的飞哥，带着几个同样打扮怪异、举着自拍杆的小弟，大摇大摆地走了下来。饭店大门敞开，钱大富穿着他那身满是 logo 的假名牌真丝衬衫，满面红光，点头哈腰地迎了上去，脸上的褶子都笑得挤在了一起。哎呦，各位大老板，各位贵客，欢迎光临富贵饭店，我是老板老钱，有失远迎啊。你就是老板啊？听说你这儿是附近出了名的原生态饭店，专门搞狠活的。钱大富连连点头，根本不懂狠活在网络语境里是什么意思，还以为对方在夸他。对，原生态，绝对的高端原生态。飞哥，你能来，我这小店真是蓬荜生辉呀！家人们，老板说了，绝对的原生态。我们几个兄弟平时在城里的米其林餐厅吃腻了，今天就是来体验生活的
老板，我们要的就是最原始、最粗犷的刺激。只要你今天把我们几个伺候高兴了，投资的事儿好说，钱不是问题。好，懂，太懂了。各位老板能来我这儿包场，那是给我老钱面子。您几位里边请。小丽，把咱们准备好的东西拿出来，给大老板们看看咱们饭店的定位和诚意。这叫赛云谷王啊！他老钱不是嫌我们泥腿子脏，想做流量的高端生意吗？那咱们就用流量把他捧到下不来的高台上去，马上去办。挂断电话不到1小时，小飞就把后台数据截图发了过来。10万块钱的精准投流，就像往油锅里泼了一瓢冷水。整个同城页面的算法被彻底引爆，富贵饭店的定位广场下，全都是蹭热度的网红和看热闹的同城网友。我重新打开软件，刷新了一下同城页面，铺天盖地的弹幕和评论瞬间涌了出来，屏幕都快被网友的狂欢给淹没了。听说那家富贵饭店老板是个极品势利眼，连后厨的泔水桶都包浆了，谁敢去吃一顿，我敬他是条汉子。飞哥大军集结，听说那里的招牌菜能吃出元素周期表。他正愁没素材炒作呢，你们这一去正好如了他的愿，让他在直播间里装弱势群体，白白给他送流量。那怎么办？就由着他这么骂咱们，砸牌子那叫帮他解脱。咱们什么都不用干，就坐在这儿看戏。我要让他钱大富当着全城网友的面，自己把这块牌子嚼碎了咽进肚子里。你这规矩够硬核啊！那必须的。以前我这儿确实乱，那是因为接待的都是些工地上的泥腿子，那些人素质极差，一身臭汗，把我的店都熏臭了。昨晚我已经把他们连骂带赶全轰走了。从今天起，我这饭店只接待像各位这样有品位的高端人士。看着钱大富这副嘴脸，我反倒一点都不生气了。欲使其灭亡，必先使其疯狂。他现在的每一个字都是在给自己的坟头添土。行，老板讲究人，上菜吧，把你们这最生猛、最刺激的招牌菜端上来，越重口越好。好嘞。大老板们稍等，马上就来。画面切换到了豪华包厢，十几分钟后，钱大富亲自端着一个盖着盖子的硕大黑色铁盆走了进来，盆沿沾着几滴浑浊的汤汁。刚一进门，包厢里的几个人就不约而同地皱起了眉头，下意识地往后退了退。来了，各位贵客，这是我们饭店的隐藏秘制招牌十全大补至尊海鲜锅。黄毛凑近闻了闻，立刻捂住了鼻子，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老板，你这味儿也太冲了吧！怎么感觉这么腥啊？哎呦，大老板，这您就不懂了。原生态的海鲜嘛，就是要这个味儿。这食材可是我一大早托人弄来的海边野生货，味儿就是浓，必须得用秘制底料压着才香。您尝尝，绝对让您回味无穷。其实我心里跟明镜似的，这钱大富抠门到了极点，为了省成本又想装排场，绝对是去海鲜批发市场里花几十块钱回收了点边角料，然后用大量的辣椒、花椒和重口火锅底料一锅乱炖，企图来掩盖食材本身的问题。行，家人们，今天飞哥就替你们尝尝这原生态的狠货，只要我吃一口，大家火箭刷起来啊！黄毛为了流量也是拼了，他拿起筷子在黑乎乎的铁盆里搅和了2下，夹起一块看不出原来形状的肉块，对着镜头展示了一下，眼睛一闭，直接塞进嘴里嚼了起来。直播间里的弹幕瞬间刷屏，全在刷主播是个狠人，真生化战士。黄毛嚼了2口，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了，他猛地瞪大了眼睛，脸色肉眼可见的从蜡黄变成了惨白。他猛地捂住嘴，没等众人反应过来，就从椅子上弹起来，转身跌跌撞撞地冲向包厢外的洗手间，紧接着里面传来压抑的呕吐声。没过多久，黄毛扶着墙走出来，脚步虚浮的像踩在棉花上，一只手死死捂着肚子，额头的冷汗顺着脸颊往下淌，连站都站不稳。只见小丽和另一个服务员吃力地抬着一块崭新的红底金字大木牌走了出来。钱大富亲自上手，拿着一截铁丝，把那块牌子死死地绑在了饭店门口最显眼的招财树架子上。镜头拉近，牌子上赫然写着2行大字：高端商务 VIP 接待处，衣冠不整，谢绝入内。大雄看到这2行字，手里的铁饭盒啪的一声掉在了地上，汤汁溅了一地。姓钱的欺人太甚，赚了咱们3年的血汗钱，现在说什么衣冠不整，分明就是嫌我们是干活的。林哥，你发句话，我现在就带兄弟们去把他的破店给平了。围观的兄弟们也全都炸了锅，群情激愤，纷纷操起家伙就要往外冲。都给我站住！林哥，这口气怎么咽得下去？砸了他的店，然后呢？
去派出所蹲着。满屏的弹幕密密麻麻，全在声讨这家饭店，这食材绝对不新鲜，必须举报。卫生这么差，谁敢去啊？这黑店啊，老板刚才还挂牌子看不起干活的人，这下遭报应了吧？兄弟们，录屏留证，赶紧打110，打食药监局电话，查封这家黑店，蓄意谋杀，全网封杀他！我看着屏幕里乱作一团的豪华包厢，听着里面传来的哀嚎和叫骂，端起手边的茶杯，悠哉悠哉地喝了一口。林哥，他这就翻车了？大雄，这才刚开始呢。行了，戏看完了，都散了吧，回工地干活。小飞，你继续盯着网上的动静，有关部门估计已经在路上了。钱大富做梦都想不到，他费尽心机讨好的贵客，不仅1分钱投资都不会给他，还要亲手把他送进无底深渊。那天傍晚，我开着皮卡车带着大雄去市里的建材市场核对一批管件。回工地的路上，正好要经过钱大富的富贵饭店，离着还有大半条街，我就看见富贵饭店门口停着几辆印着市场监督管理字样的白色执法车辆，车顶的蓝色警示灯在傍晚的暮色里缓缓闪烁。一辆救护车正停在路边，几个医护人员抬着担架，把还在疯狂干呕、脸色煞白的黄毛飞哥往车里塞。饭店门前已经拉起了警戒线，围满了看热闹的群众。因为前面路况拥堵，我只能踩下刹车，把皮卡停在离饭店不到10米的路边。钱大富此刻正满头大汗地站在台阶下，脸色比吃了死苍蝇还难看。他一转头，正好看见坐在皮卡驾驶室里的我。原本慌乱的钱大富，在看到我之后，竟然还死撑着面子，强行挤出一丝冷笑，大摇大摆地走了过来。有事儿？哟，林哥这是去哪儿捡破烂回来了？怎么着？大热天的，带兄弟们蹲工棚吃泡面，心里憋屈，想回我这儿看看还有没有剩饭啊？我告诉你没门儿！老钱，你确定你店里刚才抬出去的那位是汇锦时代中心的高管？废话，人家大老板肠胃娇贵，吃不涮原生态的海鲜，有点水土不服怎么了？人家可是要给我投资大生意的，赶紧走，赶紧走，别在这儿挡着执法同志办案！你个臭包工头，懂个屁！就在他大放厥词的时候，饭店大门里快步走出一队穿着制服的联合执法人员。带队的食品药品监督局队长面容威严，手里拿着几份刚提取的取证报告，快步走到钱大富面前，声音严厉而果决：“你就是饭店的法人钱大富。”飞哥，飞哥你怎么了？飞哥你怎么了？怎么了？快打120，快救人！飞哥，现在太奶了！小主头肚子疼得厉害，这菜绝对有问题。这不关我的事儿啊！这海鲜是我刚买的，新鲜的很，是他自己肠胃不好。你放屁！我哥吃了一口就成这样了。你这店到底用的什么食材？今天必须给个说法！直播间里几十万围观的网友彻底炸了锅，小飞买的热搜流量在这一刻发挥了恐怖的作用。更严重的是，我们核对系统发现，你饭店的食品经营许可证在半年前就已经过期，属于无证非法经营。现在依法对你店内的涉案物品进行查扣，饭店立刻查封停业整顿，请你马上跟我们回局里接受调查。领导通融一下啊！我交罚款还不行吗？食品安全重于泰山，没有任何通融的余地。带走。就在他被搀扶着登上执法车辆的那一刻，车顶闪烁的蓝色警示灯正好照亮了招财树上那块崭新的招牌“高端商务 VIP 接待处，拽西弯不整，谢绝入内”。看着这块自己亲手挂上去的牌子，钱大富仿佛被抽干了全身的力气，像条死狗一样瘫软在警车后座上。该，真他娘的解气！这就叫恶有恶报！我缓缓升起车窗，一脚油门驶离了现场。这还只是个开始，我太了解那种为了流量不要命的网红了。钱大富以为查封罚款就是最坏的结果，天真！那些吃人不吐骨头的流量猎狗，怎么可能放过这块送到嘴边的肥肉？果不其然，3天后，事情的后续传到了工地的板房食堂里。中午吃饭的时候，技术员小飞端着饭盆，兴奋地跟兄弟们播报着最新的战况。兄弟们，你们是不知道钱大富现在有多惨，工商和食外局那边重拳出击，直接给他开了一张20万的顶格罚单。但这还不是最要命的，还有更狠的。那当然，那个黄毛飞哥因为急性肠胃炎并发重度食物中毒，在 ICU 里躺了1天1夜才抢救过来。人家出院第一件事就是带着律师直接找上了门。人家律师拿出了厚厚一沓医疗鉴定和精神损失评估，狮子大开口，直接让钱大富赔偿医药费、误工费和精神损失费，一共50万，少1分钱就直接起诉他，让他去大牢里踩几年缝纫机。50万，
老钱不是说那是给他投资的大老板吗？哈哈，投个屁的资！那黄毛直接在调解室里摊牌了，说自己就是个拍段子的探店网红，连开的跑车都是1天2000块钱租来的。老钱当时听到这话，听说一口气没倒上来，当场就冲了过去。我坐在一旁平静地喝着碗里的紫菜蛋花汤，这结局完全在我的意料之中。嘿嘿，是我，领导，这都是误会，是那些大老板自己肠胃不好，吃坏了肚子，跟我们店一点关系都没有。少在这儿推卸责任。我们刚才对你的后厨进行了突击检查，你店冰柜内存放大量无法提供进货证据、检验检疫证明的冷冻食材。部分已出现明显变质迹象，后厨卫生条件严重不符合食品安全法规定的标准，且存在违规使用过量食品添加剂掩盖食材问题的行为。听着兄弟们的笑声，我放下筷子，转头看向窗外那座即将全面竣工的汇锦时代中心。钱大富现在沦为了被高利贷追债的丧家之犬，但他这种人一旦走投无路，就会像溺水的人一样，死死抓住一切自以为是的救命稻草。明天就是汇锦时代中心的盛大开业典礼，我有100种预感，这个被逼上绝路的赌徒一定会把这最后一场上流社会的盛宴当成他翻身的唯一希望。次日清晨，天朗气清，万里无云。汇锦时代中心的开业典礼现场布置得极其奢华气派，从主干道入口一直到商场正门，铺设了整整上百米的红毯，道路两旁摆满了各路企业送来的巨型花篮，喷泉广场上豪车云集，市里的商界名流、大品牌入驻商纷纷入场。我换下了一身灰尘的工装，穿上了妻子专门为我定制的高定手工西装，站在商场顶层的全景落地窗前，俯瞰着下方繁华的盛况。妻子穿着一身干练且气场十足的职业套装走过来，动作轻柔地帮我整理了一下领带，微笑着问：准备好了吗，林总？这座你带着兄弟们亲手盖起来的商业中心，今天要正式亮相了。走吧，也是时候下去会会咱们那位走投无路的老朋友了。电梯直达1楼大厅，门打开的瞬间，无数媒体的闪光灯亮起。我和妻子并肩走出电梯，在商场高管和安保人员的簇拥下，径直走向红毯尽头的核心剪彩区。就在这时，红毯外围的安保防线处突然传来一阵极其刺耳的喧闹声。干爽，没有邀请函不能进，请你马上推到警戒线外面去。兄弟，快捡钱呀！兄弟大哥，求求你了，通融一下。我是做餐饮大生意的，我这儿有现成的后厨团队，你们让我进去见见汇锦的大老板。打到大老板手指头缝里露出一点美食广场的包场项目给我，我就能活命了！哎呀，go，今天要来了！林哥，那老钱最后给钱了吗？他敢不给吗？不给就得进去坐牢。他那点家点，翻新灯面的时候就花的差不多了，又被没收了非法所得，哪里掏得出这50万？林哥说的对，我听附近的中介说，钱大富为了免除牢狱之灾，把饭店里能卖的设备全当废铁卖了，连他老家镇上的房子都低价抵押给了地下钱庄，借了高利贷。这才勉强把那黄毛的嘴给堵住。他那个势利眼服务员小丽连夜卷了店里收银台剩下的几千块钱跑路了。钱大富现在是一无所有，还背了一屁股的还不清的高利贷。好啊，老林，你个臭和泥的包工头，居然敢偷一件西装混进这种高端场所！保安，你们瞎了眼吗？抓我干什么？抓他呀！他就是个在工地上吃灰的穷鬼，他连5万块钱的违约金都拿不回去。被我从饭店里赶出去了，他肯定是溜进来偷吃偷喝的，赶紧把他轰出去，别脏了人家大老板的地盘。钱大富的声音极大，瞬间吸引了全场宾客的目光，但他预想中我被保安按在地上的画面并没有出现，相反，全场死一般寂静，所有人看他的眼神就像在看一个跳梁小丑。都给我住口！汇锦时代中心的总经理沉着脸快步冲上前，厉声喝断了钱大富的叫嚣。钱大富一回头，以为来了管事的，立刻谄媚的迎上去。这位老总，您来的正好，我帮您抓住了个混进来的泥腿子，这人脏得很，一身水泥味儿，放肆！林总夫人，实在对不起，是外围安保工作没做好，让这个疯子惊扰到您了，我马上处理。钱大富脸上的狂热瞬间僵住了，他看了看总经理，又看了看西装革履的我。您刚才叫他什么？你是个什么东西，也敢在这里大呼小叫？这位是我们汇锦时代中心工程总承包方负责人，也是我们汇锦集团的董事林总。
轰的一声，钱大富如遭雷击，双腿一软，直接跌坐在了红毯边缘的地上。他看看我，又看了看我身旁气场全开的妻子，脑海中突然闪过这几天发生的一切。突然降临的无数网红，铺天盖地的同城热搜，雷厉风行的联合执法，50万的天价索赔，跑路的服务员小丽。终于在他那儿被贪婪糊住的脑子里串成了一条清晰无比的线。是你干的，那些网红是你找来的，热搜是你买的，你早就知道这商场是你们家的。我停下脚步，冷眼看过去，那个人正是钱大富。原本挺着啤酒肚的钱老板，此刻形如哭鬼，那件名牌假衬衫破了几个口子，头发乱糟糟的，眼睛里布满了血丝，整个人散发着一股令人作呕的酸臭味。就你这样还做大生意？今天来的都是贵人，惊扰了我们老板，你担待得起吗？再不走，我们报警了！保安毫不留情地将他往外推，钱大富绝望地在人群中四处张望。突然，他的视线越过重重人群，定格在了红毯核心区的我身上。老林，我们汇锦集团这座大楼就是靠着无数建筑工人的血汗盖起来的。我在这里正式宣布，汇锦集团旗下所有的产业、所有的商铺以及我们所有的合作伙伴，永不与此人进行任何形式的接触与合作，全行业封杀。支持林总，支持汇锦，支持林总，支持汇锦。这种没有底线的人渣，咱们绝不录用。完了，全完了啊！我瞎了眼啊！钱大富彻底崩溃了，他连滚带爬地冲到警戒线前，根本顾不上周围人的目光，直接把头重重地磕在大理石地面上。林哥，林总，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被猪油蒙了心，我狗眼看人低。求求您看在过去3年我给兄弟们做饭的份上，给我条活路吧！高利贷下午就要来了，那5万退给您，求求您高抬贵手啊！3年的情分，在你强收10块钱空调费的时候就已经断了。至于那5万块钱，我当时就说过，留着给你买棺材。我抬起头，冲站在广场外围人群里的大熊招了招手。大熊今天特意换上了一身干净的衣服。看到我的手势，他咧开嘴，拖着一块东西，大步流星地走了过来。大熊把那块沾满泥巴的沉重木板重重地砸在钱大富面前，红底金字，上面赫然写着“高端商务 VIP 接待处，衣冠不整，谢绝入内”。而钱大富此刻的样子，破了几个口子的衬衫，乱糟糟的头发，沾满泥污的裤子，肿得像核桃的眼睛，与“衣冠不整”4个字形成完美对应。当初你说我们穿工装的是衣冠不整，说我们靠双手吃饭的人脏了你的地方，现在看看你自己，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衣冠不整？到底谁才不配站在这里？你不是嫌我们脚上的挠迷脏了你的大理石吗？现在带上这块牌子，滚出这座城市，别弄脏了我们商场的红毯。扔出去！老钱，脑子终于转过弯了。我给过你机会，那天晚上只要你按规矩把饭菜端上来，或者痛快把那5万块钱退给我，咱们桥归桥，路归路。但你偏偏觉得自己搭上了高枝，要敲诈我的清洁费。妻子接过主持人递来的麦克风，清冷威严的声音通过全场音响回荡在广场上。各位来宾，借着今天这个场合，我向大家宣布一件事：地上这个人叫钱大富。为了巴结所谓的流量网红，不仅使用腐败变质的食材，更仍是在店门口挂出侮辱底层劳动者的招牌。漫天的金色礼花倾泻而下，欢呼声此起彼伏，阳光穿过飞舞的彩屑，洒在大楼上，折射出耀眼的光芒。我放下剪刀，抬头望向这座我带着几百号兄弟日夜奋战了2年才盖起来的商业中心，每一块砖，每一根钢筋都浸透着兄弟们的汗水。兄弟们，咱们汇锦时代中心正式开业啦！台下大熊和工友们用力地拍着手，有人甚至激动得红了眼眶。我转过身，对着红毯外的他们用力招了招手。兄弟们，大楼盖好了，今天中午别在食堂吃了，我包下了顶层的海鲜自助餐厅，咱们今天大口吃肉，敞开了喝。林哥为我啊！一段恶有恶报的插曲结束，现场的音乐再次奏响，主持人满面笑容地宣布：吉时已到，
请各位领导移步，剪彩仪式正式开始。礼仪小姐们手托着托盘款款走来。3、2、1，剪彩！